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郭雅慧，欢迎收看《台湾亮起来》。每个人或多或少都有些地方与别人不一样，但如果只因为与众不同就被贴上怪咖的标签，这该如何自处呢？金马纪录片导演杨力州花3年的时间，找来18位导演一起合作，推出怪咖系列。这镜头就拍摄一群敢于与众不同的主角，向社会提出反思。像是这一位台湾动保蝙蝠侠李荣峰，绰号李火山，外形剽悍魁梧，飙脏话，满手刺青的他，平常热心在救援动物，不只救被虐待的猫狗，他还会对虐待动物的犯罪者展开反击。只是这行为有人赞成，也有人反对，所以评价很两极。而每年处理300件动保案件的他，过去呢是消防队的得力助手。纪录片导演朱诗玉这1年来就跟着他走进救援现场，结果除了揭发不良协会的内幕、动保诈骗的失序，也在其中看见父女之间的铁汉柔情。节目开始就先带您来看看这一位动保界馆长的故事。主题我们来这边处理一个杀狗的案件，你就保佑我们很顺利，然后平安可以完成这样。一直以来做动物保护的人都是用一种悲情的路线，我是用条的方法，然后出来就是你虐待动物，我就虐待你。高大壮硕，满手刺青，李荣峰外号李火山，他的出现常被误会是黑道为士，现实中他专门救援动物，也曾对虐待动物犯罪者私刑制裁。我其实并不是一个非常热血的人，我只是觉得说生命不该被不公不义的对待。胸前挂上 GoPro， 这天他准备出任务，也正进行朱诗玉导演动保蝙蝠侠纪录片拍摄。好，走吧。你觉得今天应该是我们来做这个事情吗？坦白讲，这关我屁事啊！应该要有一个什么动物警察，没有，台湾的动保法就是欧北乱来。报案人一直觉得说他有新的狗出现，然后又有狗不见，所以报案人一直觉得说他的狗就是被杀掉的。你到了，你其实到了，你对。我会觉得说啊，这件事情还蛮可怕，所以其实那个时候我们把我们的 team 拆开来，就是我跟我的制片其实一开始是不敢进去的，因为我们是觉得说，就是如果遇到的是真的是那种很凶残或者是说极度暴力的人的话，那搞不好现场的冲突就是一发不可收拾。那如果看到火山之后，看到火山这么大一个刺青的人之后，又看到好像有个摄影团队闯到他的领域去的话，搞不好会做出很激动的行为。所以那时候其实我跟我的制片是躲在旁边，然后让火山哥身上架 GoPro， 然后跟我们摄影师是拿一台小小的卡片机进去拍这样子。顶一道咱是开讲，你唔是讲就讲你有咧处理狗啊，你卖饲，人都无怀疑。对啊，我真的是准饲你，这是一只。你饲这只，你有甲注晶片无？有啊，这前2天，前个星期注销咧。那也是我们第一次拍摄火山执行任务。我们后来就看到说，他跟阿贝其实就慢慢的聊起来，然后他也了解到说，那阿贝其实不是真心的在虐待动物的暴力狂。那他可能也遇到的事情是说，就是我这边附近就是会有狗跑来找我，所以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所以火山哥来找他的时候，他就说那些狗其实我不要，不然你们带走。这种以暴吃暴根本就没有办法解决事情。所以我们后来选择跟这个人做朋友。我给你处理，我给你处理。不止动物救援，举凡送养、受虐、受困的动物通报、繁殖查缉工作，都占满李火山每天日常。踏入动物救援之前，李火山是消防队志工，拥有紧急救护技术员证照，第一线就在现场都有他出现。后来为了想促成社会更多良善的改变，他成立行动组织，活跃动保活动和社会运动。导演朱诗玉会找他拍纪录片，就是在太阳花学运搭上的火线。当我认识到他的时候，是从太阳花学运的那个时候，那时候并不认识他，但只知道说有一群刺青的、长得像流氓的人，自己组成了一个好像是纠察队什么的来保护现场的秩序。后来慢慢的就是读到他的更多的资料的时候，才发现说这个人好像蛮有意思的。被立州导演找回来拍纪录片的时候，就想说那如果我不想要拍一个
温馨的好人好事的代表的时候，我想要拍一个就是飞天遁地，然后冰冰冰冰充满冲突性的人物的时候，在台湾想要改变世界，或者在台湾他想要改变环境的人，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？所以我们就找到了火山。我是用身家性命在做这个事情的，对我来讲，这件事情是第一顺位，就是它是最重要的事情。凡是抵触到他的都到后面去，所以我离过2次婚，对，然后小孩都是需要妈妈照顾或是前妻来照顾这样子，那他们都在成全我，让我做这个事情。我的父亲从不让我回家，一直到就是打电话问我说：“哎，你现在做了安怎啊？你是有饭脑钱还无啊？”对啊。我是用生命在做这件事情。你们会觉得就是英雄，但是我会觉得他就是一个在做很危险的事情的老辈。因为那时候他本来就很少在家。哦，这就是我会说为什么这一种东西太遥远了，怎么可能靠你一个人改变世界？可以暂停一下吗？我们一开始就是要改变这个世界，我们不是在救动物哎，所以这个事情不管多危险都要做下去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也不知道要怎么做。我真的觉得这世间的歹人那种死不了，我就感觉。尽管满口国骂，但外表铁汉，内心柔情。为了动保，亲情疏远，一心想改变世界的他，却没有解决管道。2018年，他以动保大叔之姿深入校园，想着或许从教育开始就能改变。如果这个施虐者在我小时候遇见过我曾经就告诉他过，你要尊重生命，你不喜欢你不能伤害他。那也许我们就在20年后预防了一个动物的虐待，甚至是人类的虐待。因为我长得很可怕的关系，那个阿婆就下摩托车，哦，你谁都去办那个无吃够的阿弥陀佛了，你可以救够哦。但是其实不是啊，我是要救动物的人，我是一个动物救援者。我们今天就来讲非法繁殖场里面的黑心业者。我在拍的时候，我已经跟他讲说，火山哥你一直讲脏话，我好像不是很好用。但是他就觉得说啊，没有关系啊，我就是这样子的人啊，你就拍啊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到了学校之后，他马上转一个人，他跟那种学校的校长啊讲话的时候，就是校长好，校长那个我们就是做动保的那个团队，然后我们就是来就是讲述生命教育，校长这个部分我们就是怎么样，就是很客气很有礼貌，然后跟小孩子演讲的时候就是变得很可爱，小朋友都爱死他了，因为他根本就像是一个跟小小兵一样的人物。拜拜。李火山的动保日常花了1年时间拍摄，纪录片上线1周，突破5000人次观看。他不当纪录片中的英雄，他说自己只是一道微光，选择做对的事。我们存在的理由只有一个，很简单，就是我们知道这个世界就是这么的黑暗，所以那个一点点的光是非常有价值，所以我们就要让自己成为那一点点的光。我只想讲一件事情，就是不管你今天是什么样的身份，不管你今天是什么样的形象、什么职业，你都可以选择做对的事情。有时候与众不同反而是社会进步的动力，像是这一位事业成功的女强人戴薇，她的事业横跨餐饮、教育5大版图，年营收6亿之多，被封为台湾补教女王。但外界不知道的是，她小时候根本不爱念书，是放牛班的学生。大学连考2次落榜之后，到补习班打工，才在28岁那一年摸索到了创业灵感的。而事业有成之后，他立志要当台湾地瓜小农的推手，还把40年生炒花枝老店送进101百货大楼。带大家看背后的动力又是什么呢？这个是哪一桌？这一桌是 A8，要趁热哦。肉跟白菜都 OK 了，等一下就可以直接吃。一样吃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加那个糖。
中午吃饭时间，一身靓丽劲中的戴薇，前台送餐招呼客人，后台厨房忙着把白萝卜、凤梨、苹果加入锅中，慢火熬汤头。这个鸡架子就是有一点散掉，对，这是我们每天熬煮的。那如果快不够的时候，我们就赶快再预备下一锅。所以我们并不是这样一大桶在那边煮的。以蔬菜水果鸡骨，每天汤头现熬2个半小时。以白菜猪肉铸铁锅打响名号的她，从挑菜清洗到摆盘，处女座的她总有着自己的龟毛与坚持。台湾的白菜正好是冬天，又是时令的菜。你看，像今天进的白菜，上面有黑汁黑点的，那这个我们今天就不用。我以前刚开始第一家店创业的时候，我是在厨房，可是我都是最后站在菜口在那边说：“快点给我出，我不要让客人等。”我都自己来比较多啊。假日的时候，差不多10到15公分一个间距。切好的白菜加上五花肉片，层层叠叠铺起来，像年轮又像朵花。喜欢在韩式料理加入创意的她，从各式锅物到炸鸡。不少人一吃成主顾，8年全台6家连锁店，每间装潢菜单做区隔，吸引不同客群。皮很脆，然后肉很嫩。它这一道菜哦，我刚刚被吓到，因为我也只以为是青菜而已，它焖出来的话，那个味道特别独特。它吃的时候水分都藏在那个菜里面，所以很爽口。那就吃到肉更有点吓一跳。因为我自己很喜欢吃猪肉啊，所以这样包着吃真的不一样。一般春川辣鸡就是辣鸡嘛，可是它加了面条进去的感觉，跟那个起司融在一起的感觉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走的是韩食路线，但戴薇不是韩国通，也不是韩迷，坐拥1元餐饮业只是事业一角。跨界医美、电商、设计5大版图，年营收突破6亿元的她，从前可没想过创业。求学被编在放牛班，高3以前天天补习班报到。我永远都是被老师编到放牛班，从国1到国3从来没有进过 A。可是当我每次回去成绩拿回去，甚至每次遇到下学期要缴补习费的时候，我的爸爸妈妈永远都是前3名缴费。那时候我就很纳闷，为什么我都这样了，他还要拼命缴钱？那我妈妈用的理由呢？她说：“你看啊，放了学大家都去那嘛，你就当做去那里很正常，至少有一个念书的环境嘛，不会回到家都不念书嘛。然后老师也会帮你们订团膳啊，你们就可以一起吃饭，然后下了课又有同学的陪伴，就去那就对了啦。”身为家中长女的戴薇，本名刘玉莹，蹲补习班的日子，成绩没有让她人生飞黄腾达，大学重考2次都落榜，干脆去素食店打工。后来被同学找去补习班工作，太懂得补习孩子的苦，反向操作成了补习班招生名将。28岁凑了800万元自立门户，在桃园开补习班，从中萌生开餐厅念头。我真的在接触学生的时候，其实他们内心有很多的挫折。当时的学校教育，包含现在老师的定位都用成绩，很少会发现到他人格的特质。可是因为我的人格特质，还有我父母给我的教育跟关爱，我就适用在高中这种青少年青春期，他们现在会玩的，我就会满足。可是我会觉得该做的事他们要做。我是用一种反向操作。当我看到孩子在成长的过程当中，在学习花了很多的时间，其实他们最重要的养分就是来自于3餐。所以从那个时候我就会讲说，如果有一天我有一个餐厅，我不管是做任何的料理，所以我的想法就是无国界，可是我都想用食物的原汁原味、健康，让他回来会有家的感觉。只有10克的鱿鱼丝跟40克的虾仁。花了9年在补教业遇过 SARS， 没学生，没周转金，也曾投资失利，惨赔上千万。但他把每一次失败当警惕。2010年终于熬出头，闯出补教女王封号。后来他的叔叔和韩国华侨婶婶经营的韩式料理缺人接手，他决定用力一搏，以父为名跨入餐饮业。第一道菜海鲜煎饼，和家人慢慢试口感，才知道隔行如隔山。刚开始我觉得有一点难，那后来我觉得在研发菜色的过程当中，然后更凝聚我跟家人的情感。对，因为那时候我的叔叔婶婶，甚至我的父亲都有参与一些这个做菜的这个过程。爸爸是那种老外省啊，
那老外省那种河北那种老乡啊，他们对饼类好像就有独特啊，什么包子、馒头类。就那韩国必吃的就煎饼嘛，那我爸就是以台式葱抓饼的模式来形塑韩国的海鲜煎饼。然后忽然我觉得我这位伙伴在旁边，就想起我爸当年，因为我爸肚子也对。也许是老天眷恋，2012年韩剧热播韩式料理深受欢迎。他以无油烟料理掀起台湾韩式新吃法，爱创意也很在意台湾口味的他，还想方设法做出差异化，把台湾在地食材放进料理中，像是人家用马铃薯泥，他找台湾地瓜农，还要再弄一次，再轻轻的，哇，一串就出来了，好肥哦这一颗。老板来，我来帮你一下。要是啊，对，来。哦，老板，我要是这样子1万颗挖完的话，大概明年好，要再松一点。有诀窍了啦。这个是你挖的哦？对，这是我挖的。挖这么丑？真的，老板，我跟你为什么差那么多？为什么你挖的这么小根？正在忙着采收地瓜的庄全胜是第2代地瓜农，友善耕作的这片地瓜田年产上万颗地瓜，不只有烘烤为主的台农57号品种，少见的栗子地瓜、紫心地瓜，它都有种。这个栗子地瓜，这个是台农57，它台农57是目前市面上接受度比较高的了，台农57。这个栗子地瓜是从日本品种引荐过来的了，经过适应台湾以后，现在在台湾也种得不错了。我们台农57有没有？它比较松甜啊，然后它会焦糖化，它烤过以后它会有焦糖化，会有糖蜜出来，所以它很甜，而且它的水分度刚好适合烘烤箱烤，所以它是最佳的品种。那栗子呢？它顾名思义嘛，栗子就是有那个库里，就是栗子的口感跟香味啦。有很多的小农都做得很好，可是很多人不认识他们，他到现在还是用耕作而不是机械，所以他对于他父母留给他这一块的土地，他是有满满的情感，他要把最原始的一种方式呈现给知道他的客人或者是民众，然后来分享这种情感。这样子的地形，这样子的形状啦，是最棒的。然后表皮又光滑，对，但是像这个也不错啊。是啊，问题是你要千挑万选。每年冬天12月到隔年2月都是地瓜产季，在田里筛选过的地瓜，戴维想着最适合当配菜。他和团队从制作地瓜泥到炸地瓜条，不断测试实验再测试。真的是栗子的口感，栗子啊，外面那种糖炒栗子的栗子，真的是有那个 Q 度。更绵密，然后肉质更扎实，对，吃起来的时候跟一般的薯条的味道不一样。他的创意不只放在地瓜，以健康为诉求，也帮助水果小农把火龙果、苹果做成果干。他的敢拼敢冲，8年在韩式料理创出一片天，百货公司也相中找他进驻美食街。但戴维想的不是自家韩国料理，而是他从小吃到大的台湾小吃——古早味生炒花枝。一碗花枝里面可以吃到1整只的花枝，中间厚，旁边薄，所以我们要切法，让花枝它的那个脆度会出来。然后加米酒去腥。蒜头、辣椒、葱炒出香气，接手父亲生炒花枝的2代老板廖国茂，一部果粉花枝在板桥卖了40年。戴维和他从客人变朋友，对小吃理念一拍即合。2年前重金买下生炒花枝技术与展店权，把台湾在地小吃进驻百货，推向国际。廖董真的是看我发迹，我从没发迹前吃到现在发迹之后，竟然变伙伴。这个人生的这个际遇真的是蛮奇妙的。他也是我很好的贵人，因为我们把这个品牌有没有引进来101，是不是让国际看到？结果没想到微风廖正汉董事长来钦点我们这个品牌。从没想过的人生际遇，从韩式料理到台湾小吃，秉持不反复却能吃到食物本质的初衷。创业20年，他懂得付出真心，便能感受最甘醇的人生新滋味。
每年东北季风一吹，冬至前后又到了乌鱼子丰收的季节。好的乌鱼子外表要厚薄一致、软丽匀齐，还要带有透明感色泽。在嘉义东石乡就有这位乌鱼子2代，为了摆脱代工的宿命，花了10年辛苦摸索，成功在比赛中拿下双料冠军。而获得神农奖肯定的他，把研发心血跟技术公开，他希望吸引更多新世代返乡一起打拼。东北季风吹来，嘉义长潭村这一户家门广场前就会摆满琥珀色、太阳红等不同色泽的乌鱼子，而专注眼前乌金的是4度获得全国冠军的乌鱼子达人林笃义。哦，这有这个肉头，有啊，这有肉含无肉有啊，有啊，这颜色安尼有，看那个水。每一片都细心呵护，如数家珍。他的乌鱼子让这长潭村近年声名远播，但长潭还有一件事出名。哦，阮东石乡唔是干啦，长潭村唔是干啦乌鱼子出名，嘛个一项最出名，就是盐水。看到我家了，竟然不是开车回家，是要坐船回家。有台湾威尼斯之称的长潭村淹水空拍让人触目惊心，有些人纷纷搬离，全村只剩370多人。如何让淹水渔村再度因乌鱼子展现盎然生命力？咱逐工来渔区啦吼，就是看讲咱的水质有改变无，吼，佮咱的鱼仔的水车的氧气有够无。从小就跟着父亲在渔温打滚，但嘉义养殖的乌鱼3年收成取卵后，竟是送到云林加工。3年到的东北季风来的时候，这1个月是决定你开始要抬乌鱼子要甲处落来的时阵，所以1个月是已经是你的精神拢足紧绷的啊，吼，你的这精神。再来就是讲，你抬起来了，一翻2瞪眼。你抬起来，你袂使讲因为讲抬起来，啊盘商甲你讲唔收，你无可能甲放倒落去。哦，已经鱼啊到处理厂啊，就是一定爱抬落去，一定爱决定你要啥物单价，要安怎含咪做买卖过迄个过程。所以这个过程内底有可能有真侪咱认为无合理的。要摆脱如养殖乌鱼只等着被口肚取卵的宿命，林笃义退伍后决定自创品牌做加工。哦，这拢足珍贵的，系啊，所以这个较大地，这个较更较大地。哦，像这地就是伊的油脂已经分裂吼，所以讲这个籽就是变次等的，哦，咱就甲拍伫次等的这个所在。养殖鱼卵大品质稳，但能取好鱼卵只是成功一半。新鲜鱼卵里的血管必须用汤匙轻柔刮除，越干净越能去腥。所以讲，我会伫这个小细节里面吼，去较注意讲，咱用什么种的形状来呈现，互咱的消费者伊较会喜欢咱的产品。哦，所以讲，伫咱的卖相的这个决定，就是讲，我进这个动作，先甲咱这个，比如讲，看到这地进这用的这地是伤过长，所以讲以后做起来乌鱼子就无好看，所以我就先甲伊这个肉头先甲加掉了后，用棉绳甲绑起来，安尼伊做起来了，这个乌鱼子吼，伊的配比就会看得加足水的，加看到迄个卖相呢，加足好的。知道乌鱼子什么形状能受消费者喜欢，甚至10年尝百盐，只为乌鱼子风味甘甜不死咸。娇贵乌鱼子不好顾，白天要晒日光浴，边晒边分，才能保有最佳干湿度。哦，这已经是第5天了，它已经有干燥的一个表层，跟它有那种扎实的一个感觉了，跟一开始那种是软软嫩嫩的是不一样的。乌鱼子在我制作的过程里面，我既没有拜师，也没有学艺。我就是在这10多年里面，慢慢的去每一天、每一年的这个冬季的时候做摸索。我从它的颜色的转换，它会转换成什么颜色，甚至说它的干燥程度，我何时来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包装，这个都是一个累积经验，这是一个数据出来，一个做这样的经验的一个传承。日晒压制会有水分和油脂出现，每一片要用棉布轻擦去油芯，甚至为了不过度曝晒，还有防晒利器。日光过强，乌鱼子会发黑，甚至变质报销。空气太湿或下雨，这些乌鱼子还得一一移到室内。和家人、员工几乎寸步不离，制作起一刻都不得马虎。断层做坏的乌鱼子都可堆成小山了，但就像这片片黑金，要有好口感，得先承受重量。这石头一个100斤，
啊，现在乌鱼子要缀较重的石头，其实是乌鱼子若无缀杂、无缀重，伊乌鱼子就无好食。啊，一般外口人咧做的是，因为这一个100斤要叫人安尼游吼，迄无多体力无多负荷，所以讲我就去改良用这个钓竿，会当把这个石头钓起来。压太重会破，太轻不好定型，这样制成重复操作至少7到10天。因咱每天的早上就是日晒，啊，沿暗就是来做伫这个保鲜内底，就是伫这个冷藏库内底。哦，这个冷藏库就是拢专门就是沿暗，你互伊休息室的对啦，就乌鱼子的休息室啊。日落而收，日出而晒，用努力和时间换来的黑金参加比赛，惊艳众人。2012年到2015年，连4年夺得冠军，甚至获得有农业界奥斯卡之称的10大神农奖和海燕水产精品奖。这3年里面产生多少的台风？每次台风来就是会跑掉，鱼跑掉也没乌鱼子可以制作。那既然有乌鱼子制作，在当时不会做的时候，也是很容易会坏掉，会赔钱。这个艰辛真的是很少人去知道这个艰辛的一个过程。我就深信说，我每一次的失败，我就知道我离成功越来越近。这个就是你要有一个对你的信念，所以说你的产品要做出你的独特性。因为我当兵的时候，刚退伍的时候那种感觉就是气势，就是说觉得说我不要说我的东西好像被贱卖，所以我才开始做制作的。既然制作了，我就知道说我的品质我一定要做到是最高的。樊木制上的乌鱼子微焦金黄，还不时飘出鲜美香气。林笃义永不放弃的黑金路，现在不只要把经验传给儿子林佑成，他还培育更多年轻人，要让嘉义东石长潭村因为黑金创造更多价值。同样在嘉义，还有这一位羊肉炉达人周坤正。当年为了照顾离爱的父亲，放弃当北漂族，他回故乡，一边养羊一边顾家。但是养羊卖羊奶生意不好，赔了500万。穷困潦倒之际，他回想起小时候吃过阿嬷煮的古早味，用稻谷烟熏羊头，这滋味真是一辈子难忘。于是他开始尝试要还原羊肉烹煮的过程，不加1滴水，而是添加26味的中药材和米酒，在整瓮埋进米糠燃烧的地底下来焖煮，整整3天3夜。这一瓮羊肉是用时间和成本换来的美味。上菜喽！感恩哦！来，老王我来。立冬补冬补嘴空，氤氲沸腾的这锅就像是冬天里的一把火，暖身又暖胃。我打包落来，人来吃看嘛，这样。好喜哦！它的羊肉会不会有那个骚味啊？完全没有。内行的才会吃败皮的。为什么？才吃还好吃。怎么讲？有中药的味道，还要加一点。酒味又好像又不是很浓。猛夸羊肉好吃，这好吃2个字可是用72小时换来的。所有周岁的这个燕公羊，拢选差不多一回这个羊啊吼，12个月，吼12个月这个羊啊来用伊的熟度拄好，吼也袂伤老，也袂伤剪。你讲无带皮咧，无带皮通常来讲就拢是进口对吧？尼这个馅是毋是会足重？袂。因为羊啊本身健康啊，吼羊啊本身饲养的条件足好呀，安尼就袂有这个一寡这臭馅的问题。吼，唔是讲安尼摕起来你甲评看卖来，你甲评看是毋是真正无迄个？没有诶。没啊，这样你得评，我讲你若有迄个臭馅的味，我干那爱多只辣吼，我家己本身我就蘸袂了。我咧讲我就咸豆椒。后来我即马这个咧吼，我甲放落瓮啊底内底。生鲜入瓮，再来是汤头精髓。这香诶，这香片。这内底拢丁仔类，内底有小乌，吼火丁，一条筋汤高丁，拢丁仔类为主啦。秘方酒啦，秘方酒，真的秘方在那里。加入中药材26味，让羊肉沾染清新气质。我就直接开啊！哦，嘟好。隔着镜头，仿佛闻到米酒醇厚，中药沉香。脚踩底下，我们这里红土丘陵，
规拢总红土，嘿，咱这红土丘陵，所以讲规闽南地区吼，这丘陵地规拢总是红土。红土伊本身粘性悬，容易风。将瓮身用红土覆盖1/3，继续是进入单房高缸烟熏。这一瓮像炼丹一般。我现在戴防毒面具来，好，这个是招牌 pose 镜头。槟榔叶是火种，放在盖子上，再撒上粗糠，每8个小时重复一次，点火覆盖。大家切莫，安尼敢烧会着？大家春款的红啊罐，这红丸全伫土底，就是要照伊这个红啊身吼，愈大面积，伊烧的地气会愈饱。好啊，所以讲这个规样带愈深落去，愈歹烧。唯一的燃料，粗糠本身伊的特性，伊高温可以达到1000度C。30年磨一剑，飘出的烟雾令人垂涎3尺的羊肉炉埋在地底下。镜头拉远，这一座一座酝酿出古早味，3天3夜换来这一勺琥珀。轻轻的丢，这叫做用啉的样吧，因为它有够烂了，烂透了。1个星期只营业3天，另外4天可不是 Kapta Len 翠秋的放假，每一天都是工作模式的周坤正 Kige 厝就落在这一大片凤梨田间的闽南建筑。小时候家境优渥，在我6岁开始，阮爸爸伊就我那算来去做生意，做饲料的生意，一个下风台，专咧甲迄个爸爸伊一寡人去家场会食的迄个拢总吹了。所以讲，遐全咧一败涂地。1977年塞洛马台风肆虐，一夜之间家中经济一蹶不振。周坤正退伍后当北漂族做印刷业。1994年父亲癌末，干脆回乡边照顾老爸边养羊谋生。这个地为什么这样子下来？那就是在洗羊舍，让它水可以流下来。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这里是蒸羊奶。我们是送羊奶啊，蒸羊奶的地方。外行养就是像说有那个1头羊都很贵，那你差不多养了喝不到几个月就荒废了，所以一下子有时候一批羊进来，很快就都真的很可惜。就这样啊，早上起来怎么死掉了？外行的饲养方式让坎丘不得不到家乡附近的国小当代课老师，贴补家用。我每次去上课啊，那个老师都跟我开玩笑，因为我们是住在一起。他说：“黄老师，我都知道你来了。”他说：“为什么？因为我身上都有羊骚味，我自己不知道。因为你长期在这个环境里面，你对那个味道已经那个嗅觉已经。”没有了，拼了1年半，欠下500万，入不敷出，该怎么突破窘境？规粒羊头怎样放入去伊醋坑堆内底安尼，规大家安尼密安尼吼，烧唔知几工我唔知影，烧出来规粒羊头臭味烧倒单，不过有够香的，迄粒羊头拢无人食，干那我食。所以讲我对伊这种熏羊头，像那第一个迄个穷困潦倒、穷途末路，我会去想着讲对。这卡真正他很厉害，他很不一样。想起绝版的阿嬷味，淡雅清爽，周坤正知道自己必须再转换跑道。有人讲，挣啥钱，托你讲钱啊！命中注定讲你都唔是饲挣啥的命，你是太羊的命。早期的餐厅，来，你来看，这个也是洋色改的。时时刻刻你就是要让它撑过去，你怎么去让它不能卡住？那如果大小月就是大月前进来，小月就是开始建设，就是大哥很喜欢建设，他就是一直投入下去。夫妻2人白手起家将近30年，在前台后场穿梭忙碌，游刃有余，也甘之如饴。来，我带你去看一下来，对一个马场内底参观的代表来。我你落去啊！这个袂惊啊！冷丝丝空气里飘来庄稼人熟悉的炊烟香。每一次新朋友上门，钟坤正总是热情介绍山林里才有的好滋味。
来，这几啊粒，来手举过来。有食着苦，出声甲大家讲，你有食着苦。唱会团这一半，完全拢无苦。哦，这吼。英文咱拢按怎讲？这一锅稻壳下的美味，有对父母的孝顺，自己的爱家奋斗，不惜成本和时间的拱廊，土窑烟烧古法，沸腾的原味，唇齿留香。台北市松山车站广场前，每个月都会传来美妙歌声。44岁的男高音一群，因为罹患罕见疾病，童年时只要一弯腰、一咳嗽就会骨折，直到4岁才诊断出，原来这是纤维性骨失养症，骨头会变形，脆弱不堪，走路一绊倒就要住院开刀休养3-5个月。再加上师长对病情的不理解，使他常常在学校遭受到霸凌。国小才念2年，他就改成在家自学了。但困在家里的日子可更难熬。23岁的时候，他鼓起勇气，决定要截肢，用双脚换取自由。一群后来是忽然回到人群，又怎么找到唱歌梦的？带你认识这个勇敢的半生天使。现在只想和你一起，我真怀期来赞美你。松山车站内每月一次，这群人的音乐总能吸引大家驻足。其中这位，他坐在电动车上，用生命与歌声有益人群。他是半生歌手魏义群。哦，爱可以再更多一点点，不怕被伤害，把灵魂锁起来。只有半个身体，但他仅有出门需要人帮忙，只要坐上电动车，就像装了风火轮，想去哪都能到达。帮他补一下，还有那个。请进站。因为大概人生有很长的一部分时间都躺在病床上，所以一有机会的话，就想要多去看看这个世界，多去感受一下这个外面的世界。电动车就像魏义群开启自由人生的工具。曾经他仿佛被囚禁，每天醒来，房间就是仅有的世界。以前一口什么？结果医生一拉开他后面衣服，要用那个听诊的器。他说医生就跟我说，这个小孩子骨头病变，然后活不久。所以我心里面就很难过，都是我造成的。什么时候才发现？就是2岁。带他去打3盒疫苗的时候，结果你看，是不是上帝的恩典？现在头好壮壮。骨头一边大一边小，魏义群得到的是全世界不超过10人罹患的罕病——纤维性骨失养症。弯腰手撑地，骨头就会变形，甚至连咳嗽都会造成骨折。我说我对不起他，然后给他生成这个样子，然后他就安慰我，他说如果我健康的话，我处处给你找麻烦，然后让你痛苦。那才是更不幸。也很怕我在学校被同学推倒又受伤，所以他就会跟老师讲，我跟同学讲。那跟老师讲的话，这个一讲话就更糟了。那老师就觉得你是在装病啊。那只要一跟同学讲，那同学就更觉得你很乖。同学有一个像胖虎那样子，胖胖的，在我后面这样常常霸凌我，丢纸屑啊，不然就拿铅笔这样戳你背啊之类的。他自己就承受下来了，他真的很坚强。你直到今天才知道？他这样讲我才知道。罕病让他小学2年饱受霸凌，别人上学，但他大半的日子是在医院。为了矫正逼近90度 S 型弯曲的腿，医生把他的腿骨切成5段，再打钢钉接直。大大小小的手术并没有让他越来越好，相反的越来越糟。其实那个时候我看出去的世界基本上都是灰暗的一片，就是你没有看到任何的未来和盼望，你总觉得好像未来只是一直有很多不断的手术治疗，还有一些的疾病在那等着你而已。想转变没有盼望的人生，23岁那年，魏义群不想活在囚禁的牢笼里，决定向双腿告别。进手术房之前，我就先仔细的看看我这双腿，我不知道要牵哪一只啦，我就想先看看这双腿，然后等我醒来的时候，我马上再看我的腿，右腿，是左腿，左腿先不见，左腿不见了。真的好神奇哦！只是闭眼的前一刻还在，现在就不在了。
感觉很像变大卫魔术的感觉这样。其实我很快就习惯，就是没有腿的话，我会觉得以前有腿，然后现在没有腿，突然变得身体觉得很轻松自在。好，脱离了床和房间，魏一群开始能行动自如，和朋友吃饭，谈笑风生，甚至还可以攀登人生第一座百岳。合山，耶！只是攀登高山后回到地面，他得面对经济问题。一场教会的圣诞晚会，他人生再次有大胆尝试。告诉我，你什么都明了。这样速度会不会太慢？因为你在说你的故事，我觉得。那音准的话，有没有哪里掉或之类的？我开始诗班开始献唱的时候，我从第一首歌到结束，眼泪都没有停止过。因为那个时候不觉得自己唱歌可以听嘛，可是，在别人的一些的鼓励之下，还有肯定之下，我觉得或许这是我可以走的一条路。为妈妈镜头前首度开金嗓，和儿子合唱，唱的是魏一群歌唱比赛得奖的歌，盼他能在爱里没有惧怕，持续唱出生命凯歌。谁能看见前面有梦可想？上帝的心看见希望，你的心里要有眼光。欢迎回到台湾亮起来。在这个全球多变的时代，投资趋势永远都在改变中。像是投资还能够兼具环保，就是这2年全新的世界投资趋势了。因此，金融界表扬优秀银行，被誉为金融界奥斯卡的金业奖。迈入第10届之际，在今年就特别增设了 ESG 奖，鼓励企业一边赚钱，一边落实公益与永续的思维。为什么 ESG 会变成火热的流行趋势？还有今年恰逢金融研训院40周年院庆，这40年的发展又凸显出台湾哪些产业脉络呢？带您一起了解。当下面，刚刚就是当下面。你明了一直煮啊，还是坑我地管啊。撒上葱花、油葱酥，一碗色香味俱全的干面。这意面就是讲你关，可能要食咸嘛，正家己来啊。还有将特制汤头直接加入面中，就是道地的牛肉面。因为疫情关系，安阳院已经很久没有这么热闹，厂商免费提供冷冻面，现场易煮。尽管天气冷飕飕，工作人员越忙越热火，现场活力也带动阿公阿嬷们好开心。长辈们大口大口吃得津津有味，酱香面 Q， 这可是专业技术才能办到。工厂机器轰隆隆运转，1个小时可以生产5000包面条。一人份对吧？算好，这个大概是180克的。因为疫情影响，客制化的冷冻面需求量大增，即使业绩成长2成，但是白成宇依旧维持每天进工厂随手抽样、现拆现吃，要求口感不能输给现煮的。你本身不会煮东西的人，然后随便煮也可以很好吃。我们这冷冻面啊，煮起来跟我们刚煮的面吃起来口感是一模一样的。这样的纾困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营收获利？答案当然是肯定的。但是，武汉肺炎疫情既然已经存在，如果我们没有这些超前准备，可能我们今年会好过，但是明年后年会很难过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这个去做了超前准备，去协助这一些青年创业广大的中小企业，我们就让这一些本来会可能一发不可收拾的问题，然后控制在可承受的范围之内。温暖人心的咖啡沙。这条棉纱是陈国清身为防护医国家队，有目标和使命，让医护人员面对疫情免于恐惧，得到温暖和保护。它的原理一样原理就是从纱线延伸加热，弹性的纱放到我们的刷手服来，让我们的医疗人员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呢是很舒展的、很舒服的。另外呢，
他们碰到血液或者病毒的时候，能够免于血液渗透跟病毒的侵入。那你怎么做？那当然就要有一些很特殊的机能性的纱线、组织的方法、后整理加工以及薄膜的复合。防水又透气，让刷手服会呼吸，而且环保回收咖啡渣。咖啡渣萃取的咖啡油制成防护薄膜和纱线，成为防护衣和刷手服的原料，提供给国内医疗机构。不止如此，陈国清还将国家队升级到国际队，继续卖台。花坛西装，风味力十足，咖啡有薄膜。把台湾的好产品卖出去，那就是把台湾的优势跟国际的社会跟连结。武汉肺炎冲击国内实体经济，金融机构成为许多中小企业和新创事业的支撑。而2020年已经40岁的金融研训院，正是国内银行界的后盾。这也是2年举办一次第10届金业奖所要传达的主轴：进步与创新。生日快乐！表扬那些勇于突破研发整个对人才的培养以及风险的控管，善尽企业社会责任的杰出金融机构。要有银行家的胸襟，以利他为出发，不以图利为目的。金融研训院1980年成立，当时蒋经国总统为了稳定国内金融体系，让政府结合业者培育精英。研训院的成立宗旨就在于提升台湾金融产业相关的人力资源跟素质，让这些人干什么？让这些人一方面我们叫企业金融，就是帮你刚刚关心的这些实质产业更有竞争力。同一年底，新竹科学园区成立，许多 IT 产业正萌芽，需要资金挹注。研训院适时提供体质健全的银行，让资讯工业顺利起飞。1997年金融风暴横扫亚洲，但唯独台湾一枝独秀。2008年雷曼兄弟破产，让全球许多100年老店瞬间倒闭，台湾金融依旧屹立不摇。2020年，金融研训院进入不惑之年，每2年举办的金业奖新增最佳 ESG 奖，更符合大众期待。你看这一次疫情，你对照香港或新加坡，他们以金融为主的，就会碰到这样的课题，就是你太空了，所以台湾很难得，我们有实质部门，也有很完整的国民储蓄、财政纪律。最佳海外发展奖，恭喜兆丰银行张兆顺董事长上台领奖。手捧着金融界的奥斯卡奖，就像轮子一般，继续透过金融服务的创新，持续滚动向前，造就出企业与环境双赢成果。节目非常感谢您收看，也希望透过台湾亮起来，能够让您感受到一股向上的力量。三立秀台湾，我是郭雅慧，我们再会。唯有相信自己的能力，唯有相信自己的直觉，唯有相信自己的执着，唯有相信自己有满满的正能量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开创你一个很成功的人生。你虐待动物都虐待你，8口的牙齿。